就大家保重身体，然后人生无常啊，要珍惜家族，大概这样。好。他太太有在里面吗？没有，我在月子中心嘛。好了，好了，大家辛苦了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感恩，感恩，感恩，小心哦，好不要掐，好不要拦。我们是拍华氏蒙甲药灰的时候的第一部合作的戏，华氏的八点档。然后那时候我女儿刚出生嘛，然后就认她当干爹这样。我刚才是跟导演说，就是叫她放心，就是不用想，不用牵挂太多，然后。他的小孩，我会好好的替他看着，对。也相信我不是我的女儿，不是他的第一个干女儿，他有很多很多的干女儿跟干儿子，所以我们这些干爹们也会一起照顾他的小 baby， 对。但希望大家好好的注意身体，现在天气很冷，对，好好的健康是最重要的，对。就这样。他当跟干爹有没有什么相处比较难忘的回忆？就是他会照顾你在低潮的时候，有什么建议或是什么帮助？他一直都很好啊，然后跟大家都很好，一直是大家聚在一起的动能，对啊。然后希望他可以开开心心的，不用想太多。对，就这样。我一开始是因为拍那个华氏的那个欢喜来斗阵，然后导演就是领导，然后从后来因为这样子结缘，然后跟他认识的啊，后来一直也都有在私底下有常联络，然后因为领导是个人缘非常非常好的人，然后大家都非常喜欢他，所以他，他现在发生这个事情，其实大家都不舍，然后也其实也不知道应该要说什么好。不过我想我们还是会尽量的把该做的事情，然后尽量做妥善的照顾，因为现在事情才刚发生，所以有很多事情还不是非常的清楚。那我想慢慢过了之后，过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对于后续的，就是说，应该要怎么样的，可以对他的后人有一些照顾啊，或是怎么样啊，我们再来进，因为现在讲这些都还太早。谢谢，好，谢谢。